欢迎收看四月四号的大花莲地方新闻，我是杨子萱。新闻一开始带你来看到四月三号地震重创花莲，县长徐祯蔚、立法委员傅昆萁、行政院长陈建仁四号前往花莲县灾害应变中心进行准备会议。陈建仁宣布，花莲县从四月三号起划定为赈灾灾区，并指示主计总处拨款3亿元作为灾害紧急用途，而中央地方齐心携手共体时间。0403地震重创花莲，县长徐祯蔚、立委傅昆萁陪同行政院长陈建仁前往慈济医院探视受伤民众，就是前往北滨勘查房屋拆除作业。最后回到花莲县灾害应变中心进行灾中准备会议，陈建仁宣布花莲县从四月三号开始划定为赈灾灾区，并且指示主计处拨款3亿元作为灾害紧急用途，中央地方齐心携手共体时间。这个部分呢，昨天我们主计总处呢已经拨了3亿啊，先到这个县政府这边哈，让县政府能够来积极使用，然后未来再用这个赈灾的经费再来还好回来。那在这个部分，我要跟大家报告的就是行政院已经公告了，将花莲县划定为赈灾灾区的范围哈，从四月三日起哈就生效，啊，后续会依这个灾保办法办理灾区居民。可以领取各项救助金、慰问金跟临时的工作津贴，而且免纳所得税哈。那行政院呢会从优、从速、从简的原则来帮忙我们花莲县的县民哈。现在徐总统首先感谢中央各部会单位前往花莲现场勘灾，与花莲县政府共同携手守护乡亲的安全，全力投入救灾的工作。目前灾损仍持续增加当中。未来复建工作是相当的长，希望中央地方大家一起来合作，可以相信更大更多的协助，也给花莲一条安全回家的路。增加中，所以从昨天的43件房屋这个损害的部分，到今天是92件，那目前各乡镇公所也陆陆续续在会诊停报，所以以昨天8/11开始成立应变中心，到83年，这个。请我们的结构技师工会通通投入。那目前大概有7件房单，13件红单。行政院长陈建仁表示，这次灾情伤亡人数众多，中央以及地方都已经成立一级应变中心，中央主计处已经提拨3亿元，让县政府能够紧急使用。行政院也公告，将花莲县地定为赈灾灾区的范围，自四月三号起生效，后续将依灾防办法来办理。记者九王黄色报道。